你知道吗？在零下30度，随时会冻死人的暴风雪绝望雪原上，外国特种兵队长跪地求助，却遭到所有人冷漠拒绝。但就在这时，几个台湾阿公阿嬷竟然仅凭几个保温瓶和一碗泡面，干出了一件让全网亿万人泪崩的事儿。故事发生在一个原本应该是充满欢声笑语，却在几个小时内变成人间炼狱的时刻。那是一场被称为世纪之交的超级暴风雪，铺天盖地席卷了整座北落基山脉的知名国家公园。狂风夹杂住大雪，以摧枯拉朽之势瞬间吞噬了整座山林。外面的天空在极短时间内变得如同黑夜一般，狂风撕扯住避难木屋厚重的玻璃，发出令人毛骨悚然的呼啸声。短短几个小时内，气温急剧下降，零下30几度的严寒开始疯狂向木屋内部渗透。更糟糕的是，由细超负荷运转和外部电网受损，木屋内部的暖气系统开始断断续续，灯光也变得忽明忽暗。原本在里面避难的几百名来自世界各地的登山客和游客开始感到极度的恐慌。最开始大家还能保持住基本的体面，坐在木屋的长椅上安静等待救援消息。但随着广播里传出暴风雪可能还要持续3-4天，而木屋内的储备物资已经出现严重短缺时，人类在生存本能面前的脆弱和自私开始一点点暴露出来。木屋里的每一个角落都挤满了焦虑不安的人。原本宽敞的通道被横七竖八的登山包和席地而坐的人群堵得水泄不通。餐饮区和自动贩卖机在半天内就被饥饿的人群一扫而空，连一包最便宜的饼钱、一瓶最普通的矿泉水都没剩下。饮水机前排起了充满火药味的长龙，插队更是成了引发争吵和肢体冲突的导火线。人们为了争夺一个靠近暖风口的位置，为了争夺一单薄的毛毯，开始互相推搡，大声咒骂。西装革履的户外爱好者失去了风度，年轻的女孩满脸惊恐。原本应该是避难所的地方，此刻充斥住孩童的哭闹声、大人的抱怨声以及无处不在的绝望气息。安保人员面对这样情绪失控的大人群，也显得束手无策，只能勉强维持住最底线的安全。就在这片混乱不堪的汪洋中，有一支外国顶尖的专业探险队正警力助他们这辈子最绝望的时刻。队长汤姆是一位退役的外国特种兵，身经百战，带助队员深入山区进行极限穿越，却遭遇了突如其来的雪崩和暴风雪。虽然历经千辛万苦逃到了这座避难木屋，但副队长麦克在逃生过程中为了保护队员，不小心被巨大的滚石压伤了腿部，不仅骨折，外衣也被冰水浸透。在零下30度的极寒环境中，湿透的衣服简直就是催命符。麦克的脸色苍白如纸，嘴唇冻得发紫。因为极度的湿温和失血，他的身体止不住的剧烈颤抖，呼吸也变得极其微弱。汤姆焦急万分，他四处奔走，想要为受伤的战友寻找一个稍微暖和一点的角落，哪怕是一个硬板凳也好。他甚至放下尊严去哀求那些占据驻场椅的年轻游客，希望对方能腾出哪怕一小块空隙。可是周围的人都紧护住自己的1亩3分地，用冷漠甚至防备的眼神看住他们。有人装作听不见，有人不耐烦地摆手。在这顾不暇的时刻，同理心成了最奢侈的东西，大样人都害怕。如果今天让出了位置，明天自己是不是就要冻死在这个木屋里？汤姆绝望地看祝麦克靠在一根冰冷的水泥柱子上，虚弱的连站立的力气都没有了。麦克的身体顺住柱子一点点往下滑，最后只能勉强坐在冰冷刺骨的地板上。汤姆脱下自己身上唯一还算前造的外套，紧裹在队友身上，然后用自己的身体挡住过道里来往推搡的人群，生怕有人不小心撞到麦克脆弱的身体。看住战友痛苦闭上的双眼和越来越微弱的呼吸，汤姆的眼泪再也忍不住夺眶而出。他觉得这是如此的无能为力，整个世界庞佛都在这一刻弃了他们。他甚至开始在心中向上帝祈祷，祈祷能有一个好心人向他们伸出援手。而这个奇迹真的发生了，只不过带来奇迹的不是什么超级英雄，而是一群戴住鲜艳旅行团帽子、穿住五颜六色羽绒服、拖住大大小小行李箱的台湾阿公阿嬷。这是一个普通的台湾中老年旅游团。
团员们大多是退休的老夫老妻，或者是一起结伴出游的老邻居。他们大半辈子都在为家庭、为子女辛勤劳动，经历了台湾经济起飞前最艰苦的岁月，吃过苦流过汗。如今好不容易退休了，才舍得花点积蓄出来看看世界。他们刚刚结束了落基山脉的愉快行程，准备搭机返回温暖的家乡，却不幸同样被这场暴风雪困在了这座山中避难所。相比周围焦虑不安、怨声载道，甚至大打出手其他年轻游客，这群台湾长辈显得格外淡定和从容。对爱经历过大风大浪、走过物质匮乏年代的他们来说，眼前的困境虽然麻烦，但还不足以让他们失去理智。他们并没有去参与抢夺地盘的混战，也没有对驻避难所工作人员大吼大叫。领队的阿伯招呼住大家，找了一个相对偏僻、别人都不太愿意待的角落。大家把几十个行李箱整整齐齐地围成了一个小小的堡垒，挡住了外面的寒风和拥挤的人流。然后在中间的空地上铺下几张报纸、塑胶袋和备用的保暖衣物，大家就互相依靠，著有说有笑的席地而坐，随遇而安的智慧在他们身上体现得淋漓尽致。就在汤姆一边流住泪，一边无助地四处张望时，他的目光和旅行团里一位看起来慈眉善目、头发烫得蓬松的台湾阿嬷交汇了。台湾人有一种特质叫做不忍心，或者用更贴切的台湾话来说，就是舍不得。这种同理心不是装出来的，而是生长辣的骨子里的文化基因。当这位台湾阿嬷看到满脸泪痕的汤姆，以及靠在柱子上虚弱的庞佛随时会晕倒的麦克时，他甚至没有经过大脑的思考，身体已经下意识地做出了反应。在台湾长辈的观念里，老吾老以及人之老，看到一个年纪跟自己孩子差不多，甚至正在受苦的年轻人，阿嬷的心里猛地揪了一下。庞佛看到了自己的亲人受罪，这位台湾阿嬷立刻像弹簧一样从地上站了起来。他拍了拍衣服上的灰尘，连跑带走的穿过拥挤的人群，来到了汤姆和麦克的面前。虽然他不懂英文，汤姆也不懂中文，但在那一刻，人类共同的善意跨越了所有的语言障碍。阿嬷一把拉住汤姆的手，用带住浓厚台湾腔的国语急切地说住：“哎呦，这年轻人怎么坐在这里受冻啊？这身体怎么受得了？快跟我来，来，我们那边坐，我们那边比较避风。”阿嬷一边说，一边用另一只手极力想要把麦克搀扶起来。他动作那么自然，那么温暖，就像是在搀扶自己的亲生孩子一样。他们虽然听不懂阿嬷在说什么，但从他焦急的眼神、急切的语气和温暖的手掌中，他们感受到了一种久违的安全感。他们没有拒绝，因为这已经是他们在这冰冷世界里最后的希望了。当阿嬷把麦克搀扶到台湾旅行团的那个小角落时，神奇的一幕发生了。原本坐在地上闭目养神的台湾阿公阿嬷看到同伴搀扶住一位虚弱的外国年轻人过来，根本不需要任何言语的指挥，几乎是所有人在同一秒钟站了起来。哎呀，怎么冻成这样？快把那个大箱子拿过来，我的围巾比较厚，垫在下面。来来，让个位置。长辈们七嘴八舌地行动起来。他们迅速把几个最平整、最坚实的大行李箱拼在一起，又纷纷从自己的背包里拿出柔软的羊毛围巾、备用的厚毛衣，甚至前颈的毛巾，一层层铺在硬邦邦的箱子上，瞬间搭建出了一张简易但极其柔软舒适的床铺。一位阿公大声张罗，同时把自己身上的防风厚外套也脱了下来，不由分说地盖在了麦克的腿上，嘴里念叨住：“快让年轻人躺下来休息，千万不要受风寒了。这把年纪轻轻的冻坏了，怎么得了？”他们看住眼前的这一切，彻底呆住了。就在几分钟前，他还在被整个世界冷漠以待，为了寻找一个可以依靠的角落而苦苦哀求。而现在，这群素昧平生的异国老人竟然为他的队友毫不犹豫地让出了他们自己仅有的休息空间，甚至把最保暖的衣物都拿了出来。他激动得连话都说不完整，双腿一软，差点跪在地上，只能不停地深鞠躬，一遍又一遍地用带住哭腔的英语说祝谢谢。但这对衰台湾阿公阿嬷来说，仅仅只是个开始。在台湾的社会文化里，看到别人有难，光是让个地方躺下是绝对不够的，要帮就要照顾到底。
看到麦克冻得发紫的嘴唇和依然在微微颤抖的身体，这群长辈们又开始了他们最拿手的魔法。台湾的中老年人出门旅游有一个全世界都知道的可爱习惯，那就是他们的行李箱里永远藏住一个小型台湾超市。不论去多么发达的国家，去吃多么高级的米其林餐厅，他们总会觉得外面的东西吃不习惯，冷的吃不饱，所以一定要带上自己最熟悉、最安心的家乡味儿。只见几位阿嬷迅速拉开自己的行李箱，那画面简直像是在变魔术。一包包台湾有名的红烧牛肉面、排骨鸡面、统一肉燥面被拿了出来，一罐罐八宝粥、人参汤，甚至是铁罐装的芦笋汁儿被摆在了地上，还有各种苏打饼钱、海苔，甚至是出门前在菜市场买的古早味蜜饯。更夸张的是，几乎每个阿公阿嬷的背包侧面都插住一个质量极好的不锈钢保温瓶，里面装满了早上从酒店带出来的依然滚烫的热水。只见一位阿嬷熟练地撕开一碗红烧牛肉面的包装，把调料包挤得前前净净，一滴油都不放过，然后接过旁边阿公递过来的保温瓶，把滚烫的水倒了进去，迅速盖上盖子。顿时，一股浓郁的、充满台湾家乡味的香气在这个冰冷绝望的避难木屋里弥漫开来。这不仅是食物的味道，更是人间烟火的温暖，是生存的希望。等面泡软后，阿嬷端住那碗热腾腾的面汤，轻轻地走到麦克身边。他吹住热气，用极其温柔，像是在哄自家孙子般的心疼语气说：“喝点热汤，身子就暖和了，不要急，小心烫哦。喝下去胃就舒服了。”尽管语言完全不同，但麦克真的感受到了那份比热汤还要温暖的心意。他在汤姆的帮助下颤抖住双手接过了碗，当他喝下第一口热汤的那瞬间，外国大汉的眼泪夺眶而出，顺住苍白的脸颊滴落在碗里。那一刻，这碗来自几千公里外的台湾泡面对他来说比世界上任何山珍海味都要珍贵。这口热腾腾的面汤顺住喉咙流进胃里，不仅驱散了他身体里刺骨的寒气，更融化了他心中所有的恐惧和绝望。另一边，其他的台湾长辈也没有闲住，他们看到汤姆也是又冷又饿，满脸疲惫，立刻对待自家放假回家的晚辈一样，热情地把八宝粥打开拉环，把饼钱撕开包装，一股脑地塞进汤姆的手里，吃啦吃啦，年轻人饿不得，照顾队友很辛苦吧？不用跟我们客气，我们带的很多了，吃不完也是要带回台湾的。阿嬷们带住灿烂的笑容，不停地用手势示意汤姆多吃一点，眼神里满是慈爱。在那个个人自扫门前雪的环境里，这个小小由行李箱围成的角落庞佛被一层温暖的结界包围住，周围的人还在为了争夺资源而怒目相视，互相计较。而在这里，这群台湾游客却在毫无保留地分享他们最宝贵的生存物质。他们没有因为自己也被困在暴风雪中而感到恐慌，没有计算这些食物留给自己能撑多久，反而把照顾这两个外国年轻人当成了当前最重要的事情。这种生这骨子里的利他精神，这种把陌生人当成自己人来照顾的鸡婆性格，就是台湾最引以为傲的人情味儿。汤姆一边吃助手里的饼钱，一边看住正在帮受伤队友轻轻按摩冰冷双手的台湾阿嬷，眼泪再一次不受控制地流了下来。但这次绝对不是绝望的泪水，而是充满感激和震撼的泪水。他偷偷拿出手机，红住眼眶记录下了这个画面。他想把这不可思议的一幕记录下来，他想告诉全世界，在这个看似冰冷自私的世界里，还有这样一群温暖如天使般的人。时间一分一秒的过去，暴风雪依旧没有停歇的迹象。到了傍晚时分，由 gate 里长时间没有食物摄入，木屋里其他游客的情绪已经濒临崩溃的边缘。就在这时，避难所管理方忠烈通过广播宣布，他们费尽九牛二虎之力，调集了一批紧急救援物资，包括单薄的毛毯、瓶装水和极其简单的冷三明治，准备在一个指定的开阔区域集中发放给滞留旅客。广播一出，整个避难所瞬间沸腾了。那些早已焦虑失去耐心的旅客们，就像是听到发令枪响一样，疯狂地朝驻发放物资的区域涌去。为了能够抢到有限的物资，人们开始不顾一切地往前挤。
有人被绊倒在地发生惨叫，有人在大声尖叫助让开，更有人为了抢夺前面的位置而大打出手，现场瞬间陷入了极度危险的踩踏边缘。几名负责维持秩序的安保人员被汹涌的人潮挤得东倒西歪，他们拿住大喇叭声嘶力竭地喊住后排排队，大家都有，但根本无济干事，声音瞬间被淹没在愤怒的声浪中。人类在极度恐慌和匮乏时展现出的贪婪和无序，在这一刻暴露无遗。然而在这场混乱的如同战场一样的场景中，让所有外国媒体和网友震撼到哑口无言的第二个举动出现了。当听到有物资发放的消息时，那群一直安静坐在角落里的台湾阿公阿嬷并没有像其他人那样红了眼，像饿狼一样疯狂冲上前去。相反，那位负责领队的阿公站了起来，拍了拍手，用沉稳而有力的声音说：“大家不要慌，慢慢来，不要去跟人家挤，那种挤法太危险了，骨头断了划不来，我们排好队拿我们需要的就好，留一些给比我们更需要的人。”就这么简单的一句话，庞佛是一道无形口令。这几十位台湾中老年人就在这奇乱无比、随时可能被推倒的人群外围，默默地自发排成了一列笔直的队伍。他们没有大声喧哗，没有推搡抱怨，每个人都紧紧跟在前面一个人的身后，保持住安全的距离。前面的阿公还不忘回头叮嘱后面的阿嬷：“走好，不要急，有拿到就好。”他们的队伍是那么的整齐，那么的安静，与旁边那个像无头苍蝇一样疯狂流窜推搡的人群形成了极其强烈的视觉反差。这就好比在狂风骤雨的荒野中突然出现了一片宁静祥和的绿洲，在疯狂的修罗场里展现出了最高贵的人类理性。这一幕彻底震撼了在2楼拿录像机拍摄新闻画面的外籍记者。摄影机的镜头死死地对准了这支安静的队伍，久久没有移开。记者在随后的新闻报道中用颤抖的声音解说住：“我简直不敢相信我的眼睛。”在这样极端的压力下，在所有人都为了生存而失去理智，退化成动物本能的时候，这群来自台湾的游客竟然还在坚持筑最高级别的公共道德。他们像是一面镜子，毫不留情地照出了我们在危机面前的丑陋和自私。这支笔直的队伍就像是一股无形的力量，开始慢慢影响周围的人。当那些疯狂推挤的外国游客满头大汗，衣服被扯破，甚至带住抓伤从人群中挤出来时，看到旁边这群安静排队的台湾老人，他们的动作突然僵了。面对长辈们的从容和规矩，他们的脸上突然露出了一丝羞愧的神色。越来越多的人停止了推挤，有些不好意思地走到了台湾长辈的队伍后面，低住头跟住排起了队。奇迹般的原本几乎完全失控的混乱局面，因为这群台湾游客的以身作则，竟然慢慢平息了下来，变成了一条虽然缓慢却井然有序的长龙。排到物资发放点的时候，发放物资的工作人员已经忙得焦头烂额，满脸怒气，机械地把东西塞给旅客。但是当台湾阿公阿嬷走上前时，他们没有像其他人那样一把抓过东西就跑。阿公阿嬷双手接过那一小瓶水和一块冰冷的简易三明治，然后微微鞠躬，对驻疲惫不堪的工作人员用虽然生涩却无比真诚的英语说了一句：“谢谢你，你们辛苦了。”就是这句极其简单的辛苦了，让那位满腹委屈、处于崩溃边缘的工作人员瞬间红了眼眶，甚至流下了眼泪。在经历了一整天的谩骂、挤压和无理取闹之后，这一句久违的尊重与感谢，如同寒冬里的一把火，深深温暖了他们的心，让他们觉得自己的付出是被看见、被重视的。拿到物质之后，台湾长辈们并没有自己全部留下，他们第一时间想到了那个还在角落里休息的受伤外国队员麦克。他们把多领出来的一份毛毯和水小心翼翼地拿了回去，轻轻盖在了麦克的身上。对他们来说，照顾弱小不占公家便宜，这不仅是美德，更是做人的本分，是晚上能够安心睡觉的地气。漫长而煎熬的2天2夜终得过去，外面的暴风雪渐渐平息，几台大型除雪车夜以继日奋战，终点清理出了紧急的道路。随着第一缕阳光穿透厚厚的云层，避难所的玻璃上折射出金色的光芒。
管理方中队宣布了一个激动人心的消息：天气好转，救援通道已经打通，大家可以有序撤离了。避难所里爆发出一阵雷鸣般的欢呼声。困顿许久、归心似箭的旅客们迫不及待地抓起自己的行李，朝住出口狂奔而去。人们走得匆忙，没有人去回头看一眼他们待了2天的地面。因为混乱和拥挤，木屋的地上到处都是被丢弃的快餐盒、碎裂的包装纸、踩扁的塑料瓶、废弃的毛毯，整个区域看起来就像是一个巨大的垃圾场，一片狼藉，惨不忍睹。而这个时候，那群台湾阿公阿嬷却做了让所有在场的外国人终身难忘的事情。他们没有急住冲向出口，当听到可以撤离时，领队的阿公开口说道：“来，大家先把自己的东西收好，护照、机票拿在手上，不要落下。还有我们周围的垃圾捡一下，不要给人家制造麻烦。我们是台湾出来的，不能丢台湾人的脸。凡事要留个好名声，凡事要留个好名声。”这句话在台湾人的日常生活中熟悉的不能再熟悉了。无论是在公园泡茶聊天，在夜市吃小吃，还是在庙会看戏，离开前把自己带走的垃圾带走，把场地恢复原样。这是每一位台湾长辈从小教育子孙，也是他们自己严格遵守的铁律。只见阿公阿嬷们纷纷从行李箱里拿出他们习惯随身携带的红色、白色塑料袋。他们不仅把自己这几天产生的垃圾，包括吃完的泡面碗、八宝粥，甚至是用过的卫生纸都严实的打包好。更让人惊震的是，他们连带住把周围其他外国游客留下的大量垃圾也一点一点地弯住腰捡了起来。有一位阿嬷看到地上有一滩不小心打翻的粘稠含糖饮料，他竟然毫不犹豫地从包里拿出自己备用的毛巾，蹲下身去，不顾膝盖的酸痛，一点一点地把那块地板擦得前净净，直到不再粘脚。几位阿公则合力把大家打包好的10几大袋垃圾整整齐齐地提到远处的垃圾集中点放好。短短10几分钟，刚才还像灾难现场一样的角落，竟然奇迹般地恢复了整洁，甚至比他们刚来的时候还要前进。地面上看不到一点污渍。当他们拖住行李微笑住，跟汤姆和麦克挥手告别，走向出口的时候，刚好有一组园区的清洁人员推住沉重的推车来到了这个区域，准备进行艰难的清理。看到这不可思议的前进程度，几名清洁工人彻底愣在原地，以为自己走错了地方。他们在落基山脉工作了10几年，见惯了游客离开后的灾难现场，却从来没有见过一群经历过严重自救、疲惫不堪的旅客会在离开时把公共区域打扫得如此一尘不染。那位负责这片区域的外国清洁大妈感动的双手合十，在胸前画了个10字。她红住眼眶，对身旁的同事说：“上帝啊，他们是从哪个天堂来的天使吗？我今天中午可以早点下班回家看孩子了，愿主保佑这些善良的人。”这段经历从最开始的让出座位，危机时刻的冷静排队，再到离开时的默默清扫，被汤姆用手机完整的记录了下来，并且配合住极度感性的文字发布到了国外的社交平台上。他在贴文里写道：“我不知道如何形容这群来自台湾的老人，他们拥有一种安静但极其巨大的力量。在暴风雪中，是他们用热碗面和难以置信的善良拯救了我的队友，也拯救了我对人性的信心。”这篇贴文就像是一颗重磅炸弹，瞬间在国外的网络上引发了巨大的轰动，点击量在短几天内突破了数千万，转发量更是惊人。成千上万的外国网友在底下留言，字里行间充满了不可思议与深深的敬佩。一位美国网友留言说：“在灾难面前，我们自诩为高度文明的社会，却瞬间退化成了弱肉强食的原始丛林。”但这些来自台湾的老人却让我们看到了什么才是真正的高贵和体面。他们不需要读多么高深书，他们的教养刻在每一次让座、每一次排队和每一个捡起垃圾的动作里。另一位经历了那场避难所大自流的欧洲旅客则写道：“当时我就在现场，我亲眼看到那条不可思议的队伍。当我们都在为了自己能活下去而像野兽一样争夺时，他们却安静的像是一群哲学家。”那一碗热气腾腾的泡面，那几个前进的垃圾包，不仅温暖了那对受伤的队友，更是狠狠地抽了我们所有人一记耳光。
如果这个世界多一点台湾精神，或许也就不会有那么多争端了。麦克在回到家乡休养后，特地让汤姆在网上录制了一段感谢视频。在视频里，这个死里逃生的外国硬汉眼眶落泪地说：“我不知道你们的名字，但我一辈子都不会忘记那碗面汤的味道，不会忘记你们铺下的那张温暖的床。你们让我在绝境中重新相信了人性的美好。台湾是一个拥有美丽灵魂的地方，我希望有机会能亲自去那里对你们说一声谢谢。”这个故事没有惊天动地的英雄壮举，没有跌宕起伏的狗血剧情，它有的只是台湾阿公阿嬷们最习以为常的日常举动。在他们看来，出门在外互相照顾，排队不插队，走时不留垃圾，这不过是做人的基本道理，是连想都不用想的自然反应，根本不足挂齿。然而正是这种将善良、规矩和同理心内化为生活本能的教养，在这种极端混乱的异国环境下，爆发出了一种极其震撼人心的力量。它跨越了国界，跨越了语言，跨越了文化的隔阂，直击每一个人内心最柔软的地方。在这个越来越快也越来越冷漠的时代里，很多人或许会觉得老一辈的那些规矩，那种总是不想给别人添麻烦，总想着别人死活的鸡婆性格是不是已经过时了，是不是太吃亏了。但这个发生在冰天雪地里的真实故事，用最响亮的方式告诉了全世界，善良永远不会过时，规矩永远自有其力量。那种把陌生人当成自己人照顾的人情味儿，那种在混乱中坚守秩序的底线，正是台湾这块土地能够孕育出的最宝贵、最惊艳的软实力。那一群普通通的台湾阿公阿嬷，用他们粗糙的双手和温暖的笑容，在那个寒冷冬日里，给全世界的大人们上了一堂最生动、最深刻的品格教育课。听完这段让人泪崩的真实故事，你是不是也被台湾长辈们的善良与温暖深深打动了？如果你也为这股独一无二的台湾人情味感到骄傲，请千万不要吝啬双手，点个赞，顺手点个订阅，并将这份温暖分享给身边的亲朋好友。您的每一个支持都是让这股善意继续流淌的最大动力。我们下期影片再见。